今天给大家看一下，今天碰到这个问题，它是这个燃气灶啊不打火，它本身它这个按钮一按它又会有灯光，然后从这里按它是这个盖这里按下去的时候它是打火的。现在它不打火了，的话，我们现在来拆开看一下，我们先把这个面板取出来啊，这面板已经取出来了，下面先取这个面板，这里有颗螺丝。这里还有一颗螺丝，我们把它下来了。我现在把这个面板取下来。我们首先来看它没电的原因，我们检查一下这个保险盒啊，检查保险盒，用这个试电检测笔来检测一下。它通电的话，亮的话都是好的。这好像有点问题啊，它这个不亮，看没？这个不亮，它好像有点问题。这个亮，这个亮，这个亮，这个亮。好，我们可以判断，这个烧了，哎，这个不是这个，哎，这个有点亮，这个啊，这个烧了，我们把它换一下，现在把它取出来，第三个，看一下啊，是不是第三个？是第三个不亮，我把它取出来，我们找一个给它换一下啊。好，我们来把它换上啊，把这个把它插上去就可以了。哎，插这个孔啊，这个孔用钳子插吧，用钳子捏住它尾部，看着它，好，插进去啊，我们再测一下，亮了，你看，亮了，弄正一点，好，已经亮了啊。我们到餐厅那里，到煤气灶那里看一下。好，这个灯亮了啊，刚才不亮的有火了，你看，在这有火了啊，修复成功。好，大家如果以后遇到这个燃气灶不打火的话，也可以用这种方法来排除。它这里是。这个按钮是给它打火的时候需要这里有电，它才打火。如果说这里没电的话，它不打火。它不是用电池电的，它是用的房车里面的12伏的电。关上，你看，好。以后如果说遇到燃气灶不打火，也可以通过这种方法来解决啊，来排除。谢谢大家观看。如果想了解更多房车知识，请关注我，谢谢。